童年时代我以为你是超人，长大后发现你有时是世俗的。童年时代我以为你是最强大的，我知道我长大了，慢慢的你甚至无法征服楼梯。童年时代你肩膀它是离天空最近的地方，长大后你的白发只是我最想触摸的地方。童年时代你手掌这是最温暖的地方，长大后你的眼睛这是最热的地方。我是你心中的一个粽子，无论相隔多远你总是紧紧抓住我，你是我心中没有改变颜色的粽子。无论艰难困苦你总是包容着我，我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你有一些白色的寺庙，想回到过去追随你，这种感觉赢得了你，赢得世界。虽然青春不在，但你还不老，利用时间我想和你一起度过美好时光。为了父亲爱情忏悔礼物，端午节在父亲节的时候我想和你共用时光机回到过去，谈谈我的故事和你的故事，在评论领域与我们交谈。希望时间漫漫未必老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